我怎么听都觉得不可能有他想要找的车嘛。30秒有吗？你是否也有换车的需求？黑神哥一通电话就帮你搞定。有个好久不见的朋友，他问我说，最近想要换车，你有没有什么好的建议？这时候黑神哥都会先问客人需求，你是平常是要代步，还是有需要载人的需求？有多少预算的考量？第一个，他希望车子大台一点；第二个，希望车厢大；第三个，因为他少骑，他希望价钱落在5、6万。我怎么听都觉得不可能有他想要找的车嘛。那我就问他，那你到底为什么想换车？没有啦，就刚好我排期也不过，老板又不想要处理，我一通电话就给你改管，我立刻打给我们姐车行，我们的客人稍微处理一下，一次就解决。你也有换车的需求吗？赶快来跟我一起讨论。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